南韩男星边佑熙日前因主演韩剧《背着善哉跑》而爆红，近日他来台举办粉丝见面会，吸引大批粉丝参加。而在活动结束后，边佑熙就在个人社群晒出多张幕后花絮照，然而其中一张就引起众人热议。只见边佑熙空档时不是去台北知名景点，反而跑到家乐福与大西瓜自拍合照，这个逗趣模样全被拍下，让粉丝笑翻直呼太可爱。而过没多久，家乐福小编也兴奋发文，今天是幸福的大西瓜，还附上三个眼冒爱心的表情符号。该贴文曝光后，引来大批粉丝热烈回应，印证西瓜从哪边开始排队，头一次萌生想当西瓜的念头，羡慕大西瓜好幸福啊。